2017国际泳联年度颁奖盛典日前在三亚举行，当天郭晶晶以及黑裙新老公霍启刚出席现场，竞选夫妻恩爱。两人坐在第一排，时而与身边的人热聊，时而甜蜜互动，脸上露出灿烂笑容，默契十足。而泳坛小将傅园慧则以温婉盘发造型出席，头发上绑着一条红白相间的细发带，脖子上还戴一条黑色项圈，新形象颇显温柔大方。她全程没闲着，一直与邻座热聊，可爱十足。这世界很酷。